人生百态，娱乐开怀，欢迎收看《谈笑余生》。说起日本的财阀家族，绝不比韩国逊色。韩国财阀依附于政治，而日本财阀自己就是政治。比如广为人知的小泉家族，号称日本第一政治豪门，祖孙三代都是国会议员，小泉纯一郎更是登上首相宝座。国会历时114年，小泉家族浸淫其中便有94年。小泉家族不仅把政治世袭玩得风生水起，他们更是垄断日本军工产业，以战争财起家，混迹大和豪门之列。小泉纯一郎退位后，家族的政治大棒转交到其次子小泉进次郎手中。小泉进次郎作为小泉家族的继承人，可谓黄金履历，绝非凡人。进入政坛从父亲秘书干起，28岁当选众议院议员，36岁成为自民党第一副干事长，如今出任日本环境大臣，成为日本下一任首相最高呼声者。然而我们今天的主人公却不是进次郎，而是这位天之骄子背后的女人，日本第一美女主播龙川雅美。这位曾稳坐日本晚间新闻7年之久的女主播，身负滥情丑闻，是如何将小泉正二代收之囊中？而俩人的婚姻又因何饱受日本民众吐槽？婚后仅仅1年多，曾经的美女主播何以憔悴如60岁老妪？豪门八卦自有它的精彩之处。1977年，龙川雅美出生于法国巴黎，父亲是法国人，母亲是日本人。日本混血的她从小便美艳夺目，西方人的深邃的五官加之东方女性的温柔含蓄，让雅美在大美女的光环下一路顺利成长。大学毕业后，雅美参加了富士电视台的入职考试，毕竟如此容颜只有展现在镁光灯下才不算浪费。然而慷慨的上帝在赐给雅美惊人的美貌后，便吝啬地对她关上了智慧的窗户。雅美在电视台的考试中成绩不甚理想，名落孙山，但美女的福利便是一路走来贵人无数，任谁看到这楚楚可怜的姿态，欲语泪先下的忧伤，都忍不住伸手扶持一把。于是当时的考官不忍雅美难过，把她介绍进了富士旗下的另一个电视台工作，龙川雅美的主播生涯便在这一波三折中正式开始。2002年开始，雅美开始担任富士电视台新闻节目 New Japan 的主播。第一次上黄金档的新闻播报，雅美在镜头下紧张地一直发抖，但节目播出后却意外收获好评无数。当时的舆论有惊叹于雅美惊人的美貌，也有说她面向镜头45度角，像极了正在微笑的蒙娜丽莎。更有人说雅美在镜头前紧张的模样让人心生怜爱。现在看来，无非颜值便是正义，在这样的一张脸下，很多人对才能与专业的包容心都宽泛了很多。在日本国民的追捧下，龙川雅美在第一美女主播这把交椅上一坐便是7年之久。如果不是2009年龙川雅美爆出私生活丑闻，她在国民心中仍是高不可攀的女神形象。丑闻一经爆出，龙川雅美在舆论重压下无奈辞职，人们都认为雅美经此一役，人生随着口碑跌至谷底，却不想4年后，此女以东京申奥大使的身份在国际奥委会上卷土重来。2013年9月8日，第125届国际奥委会，龙川雅美一头利落短发，一身正装勾勒美好曲线，在演讲台上用流利的英语、法语做陈述发言。飞扬的美貌、稳健的台风、流利的外语，让日本民众在全球人民面前大大长脸。人们忘记了那段长达40分钟的不雅视频，他们眼前只有这个笑容甜美、清纯可人的深奥大使。而后龙川雅美重回事业巅峰，她先后出演了多个综艺节目、杂志封面、广告宣传，接到手软。
更让人想不到的是，2019年他如伊人小鸟般出现在前首相小泉纯一郎次子的身侧，宣布自己即将嫁给小泉进次郎，并且已有5个月的身孕。一时间，多少女人惊呼艳羡，多少男人芳心碎地。小泉进次郎1981年出生于日本，他的父亲是鼎鼎有名的前首相小泉纯一郎，祖父曾官至日本防卫厅长官，曾祖父做过日本的通信大臣。世代相传的财富与权力，到了进次郎这一代，他已成为众人抬轿的太子党。25岁进入政坛，26岁担任父亲秘书，暗暗接手家族政治资源。28岁当选议员，36岁已成为自民党第一副干事长。一步一步，众人合力，目标明确地向着首相之位稳步行进。而进次郎刚进入政坛时颇受欢迎。试想，满是衰败腐朽气息的政坛老头中，突然冒出一个带着满满荷尔蒙气息的青年才俊，且此人有家底有财力，谁人又能不爱呢？所以进次郎小荷才露尖尖角之时，便被人追捧为自民党的王子，下一届首相之光。当小泉进次郎向记者宣布他的结婚对象是龙川雅美时，人们在惊讶之外，仿佛又觉得一切那么的顺理成章。一个是名满日本的美女主播，才貌双全，虽然私生活有过一点不和谐的小插曲，但瑕不掩瑜，嫁入名门也算得能配位。另一个是豪门太子，政坛新星，万人抬轿只寻一个方向。他的身边需要这样一个容貌气质俱佳和群众基础深厚的明星老婆。如此看来，龙川雅美便是小泉进次郎的天择佳偶，玉女金童。说起与泽美的姻缘，小泉进次郎状似甜蜜地对记者说，我每日处在政治的世界，就仿佛身在战场，我不得不穿着盔甲生活。然而不可思议的是，当我和泽美在一起时，便觉得脱掉盔甲也是可以的。政客的告白来得如此哲学又生动，就是不知这位看似情深意切的告白者，曾为多少个姑娘脱下过铠甲，这铠甲脱起来是否如他的底裤一般方便。结婚前，小泉进次郎曾被多次拍到与不同女人前往酒店开房，男女一前一后，神情冷漠，装足了陌生人的样子。婚前行为可以既往不咎，然而进次郎与龙川雅美婚后没多久，便被爆出挪用公款4000万日元，目的竟是出轨人妻。一时间政坛都是他的绯闻丑闻，进次郎的民间支持率也跌至谷底。看来家中老婆无论如何貌美如仙，这男人也抵不住墙外的莺莺燕燕。当然，一个是渣男，另一个绝非戏女。前面说到龙川雅美职业生涯的滑铁卢，便是一段长达40分钟的私人视频，举止之胆大，作风之豪放，也让人对雅美清纯佳人的形象大为改观。而在婚前，龙川雅美也曾插足日本知名演员小泽征悦和渡边杏的恋情，当时两女抢一男的狗血八卦被日本民众在饭后嚼了个津津有味。最终渡边杏败给了龙川雅美，即将婚嫁的男友也成了别人的裙下臣。由此可见，龙川雅美的遇男之术也非常人能敌。这一对渣男渣女公布婚讯后，日本网友们也展开了疯狂吐槽。看来要做首相和名人结婚远比政治能力重要。政治家的婚讯吵得比明星还火热，小泉进次郎打的是什么算盘？其实不怪日本网友义愤填膺，实在是进次郎进入政坛10余年来政绩寥寥，最轰动的竟是这次大婚事件。进次郎虽然出生政治世家，所听所闻皆是时事言论，但其所作所为倒颇有汉朝阿斗之古风，扶不上墙。今年4月，日本政府在气候峰会上提出，保证本国在2030年前温室气体排放量比2013年削减46%。就有记者拿着46%的数据问询环境大臣小泉进次郎，此数据如何得来？
金次郎一本正经地回答。迷迷糊糊中，我的大脑里便浮现出了这个数字了。听得记者一脸无奈，不知如何诠释这位天选之子的荒诞发言。龙川雅美与小泉进次郎结婚两年不到，已渐露疲态，在街头被拍到的照片也是微微发福，满脸憔悴，再不复当年第一美女主播的盛世美颜。想来这婚后的生活并不如意，丈夫要么出轨被拍，要么证件被嘲，人妻生活质量如何，在脸上便写了个一清二楚。嫁给政客的代价，龙川雅美一早便应该想得透彻了，只可惜了曾经的郎才女貌，在时光流转间竟成了豺狼虎豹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，想看更多精彩内容记得订阅点赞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